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。
愿主进入我们的心中，成为我们一生的主，永远的王。求主那是平安的神，也把那医治的灵放在我们的里头，看在我们里面有什么任何不讨你喜悦的罪恶，愿十字架上的宝血洗净我们一切的罪恶。愿主 你所施展的大爱擦干我们一切的眼泪，让我们病痛的得以医治，有伤的得到缠裹，我们被驱逐的再一次受到你大爱的感召，回到你自己的面前。愿主恩。